你说我要是衣衫不整地躺在这张床上，我爹会不会立马答应我的婚事啊？小姐，千万不要，无没苟合会坏了你的名声的。那崔莺莺夜会张生不也传为千古佳话了吗？话本里的故事哪能当真啊？哎呀，走吧走吧啊,啊！走不起。 都是来捉妖的，何曾轻薄于你？你都掀我被子了，还不肯敢亲我啊长龙哥哥，这妖孽一定还在附近，贫僧这就捉妖去。哎，你别走，长龙哥哥，抓住他！把衣服穿上。是觊觎我的美色，给我抓住他！滚、哎！慌慌张张。师父，干什么去、啊？杀呀！去无叶怎么了？什么？抓抓抓住他！ 是雄黄，谁怕雄黄？啊！银香、啊，啊、老爷，你是怎么伺候小姐的？我花二两银子把你买了当丫鬟，好吃好喝的供着你，不是让你光享福不干活的。嗯、老爷，小姐被人掀被子了！什么？你你让淫贼掀了被子？你别看狂了、啊！哎，老爷，啊<我>啊、你还嫌女儿给我丢脸？说那么大声干嘛呀？啊、师傅，这事情没有银香说的那么严重。 那个淫贼虽然图谋不轨，但是如意她反应机智，没有让淫贼占到一丁点便宜啊！这还差不多。你为何会在许仙房中啊？啊？许仙啊！我警告你，可不能打我家如意的主意啊！我家如意将来是要嫁给大户人家。师父教诲的是，如意她就如天边朗月，我只敢仰望，哪敢造次？这还差不多。 像我家如意啊这般国色天香、善解人意且又温良贤德的好姑娘，嫁给王孙贵族那是绰绰有余的啊！那是。<laughs> 把车杀了，车弹配药。啊。<noise> 这是成精了吧？你走吧，我不会伤你的。师傅要是问起来，我就说是我大爷把你给放走了，顶多我就挨一顿骂。我要是需要蛇胆的话。 可以用其他的药物来代替，没有必要伤害你的性命。你记住了，以后你要去哪，也不能随便跑到人的房间里去。你顺着那往上游，就你到湖里去了。嗯、嫂子，这毒中的也太奇怪了！我已经换了十二道药方，竟然还不见起色。神仙姐姐来了就好了，她一定会有办法。 傻孩子，江南杏林就没有听说过神仙姐姐这号人物。她这么说不过是缓兵之策，敢不敢来还难说。谁说我不敢来的？你怎么进来的？长生，你们家不锁门的吗？分明是许大夫进来的时候忘记锁门了，干嘛怪人家小孩子？长生，这个就是你娘的灵药，快去喂她。你这个药是用什么做的？可不能给人乱吃啊！不告诉你。 <你>长生，长生，啊、徐大夫，嫂子，来，我来看看你的脉象。这脉象，刚才还动数无序，现在便和缓有力，怎么可能呢？多谢徐大夫对我的救命之恩。 娘是这位神仙姐姐治好你的，全靠许大夫用名贵药材替你固本培元，我的药才能即刻见效。许仙惭愧，这位姑娘是素贞，姓白，是长生的忘年好友。原来是白姑娘，多谢白姑娘妙手回春。